理想车里面有一个 bug， 也是一个非常容易藏灰的地方，就是咱们这个 HUD 里面啊，你们看一下，里面是一个非常容易藏灰的地方，而且里面灰了也是非常不好打理的。你们可以用手摸一下啊，里面很软的。如果说这一块你经常去擦拭的话，很容易把这块给擦坏。如果说坏了，维修起来是非常昂贵的。特意1:1给咱理想车上做的一个 HUD 保护罩啊，是一个斜梯式的设计，两边都做了静音海绵的处理，下面也做了防护。安装方法非常简单，只需要就这样往上面一放即可。装上去以后既不会移位，也没有异响，而且装上去以后也不重影，也不反光。如果说脏了，也是非常的好清理，用毛巾这样擦拭一下即可。而且装上去以后啊 ，HUD 的清晰度也跟咱们原车一样啊，给大家看一下。如果你把理想提回来以后啊，这个 HUD 保护罩你们一定要给它安排上。我给咱们理想L6789的车友们放到视频左下角喽。